其实有时候我真的很羡慕你，可以我行我素，甚至无法无天。因为天塌了，有你撑着。我能撑一辈子吗？当然，除非你因为嫉妒我跟夏蕊宁在一起了，来跟我断绝兄弟关系。那么自信，万一我赢了呢？叶灵哥，会是我想知道的答案吗？叶灵哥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没有什么好对不起的，你又没做错什么，只是你不喜欢我而已，只是你喜欢上了另一个人。睡了吗？我睡了还能给你发微信啊？这么晚了还不睡，有何阴谋？载着我从回忆的小路经过，你不好奇吗？好好奇，但是我已经知道他了。叶凛哥告诉你的？没有，不过我了解你，你能发微信来，哪怕只发一个字，也代表我在你心里。